大家好，欢迎收看 Go Markets 每日财经快讯。Go Markets 一站式全中文服务，为您的交易助上一臂之力。今天是3月25号，星期三，我是 Mike。首先，我们照例回顾一下昨天的市场走势。澳洲股市呢，在昨天下午最后两个小时出现强劲上涨，最终股市呢是上涨了4.5%，成功的回升至大约4800点左右。那么在前天最低的时候呢，澳洲股市是4400点。那么在现在，也就是从昨天下午4点到现在，澳洲股市再次上涨200个点，目前回升至5050点左右。其原因也是由于美股在昨天晚上出现了，应该说是20年以来的最大单日涨幅。由于现在美国这个第二阶段援助计划的3万亿美元援助基金即将或者说马上将会通过，因此呢，这个华尔街在昨天晚上美股时间段呢是暴涨了11%，折合的点数呢是2100点，道琼斯和纳斯达克科技指数也纷纷上涨接近于9%。那么在股市以外地区，黄金价格也是持续上涨，目前再次回升至1620美元附近，在3个交易日中累计上涨150美金。油价呢则上涨1.8美元，目前报价27美元左右。而比特币价格相对保持稳定，依然是在6000附近。那么在今天的热门话题中，首先我们先来说一下澳洲本地的疫情控制情况。我们知道呢，现在啊，这个澳大利亚确诊人数已经突破了2000人了啊。其实在上周五的时候呢，还只有700人啊，因此从700到1000，1000到2000用了不到1周的时间。那网上呢，很多的网友也好，或者说微信朋友圈很多人也好，纷纷在指责澳洲政府的行动太过于缓慢啊，或者说呢，为什么现在还不封城啊？像中国就不说了啊，现在都已经解开了。像欧洲啊，意大利、西班牙也不说了，英国、法国、德国都已经相继关闭了啊，只准这个居民呢每天出门一次。美国纽约那边也要关闭了。为什么澳洲还不关闭？再这样下去的话呢，很有可能就会成为下一个欧洲啊。那我今天就跟大家来说一说这个话题啊。我们知道，虽然现在澳洲人数已经达到了2000人啊，昨天晚上呢，政府也采取了进一步的措施啊，目前是立法禁止所有澳籍公民呢，出国啊。之前是不鼓励，现在是直接是不允许出国。并且进一步关闭了目前是我们说的从发廊啊到这个美容美发啊，再到呢这个健身房等等一系列继续关闭啊。但目前大家所指责的就是为什么现在还没有完全封闭或者完全封城呢？其实很多时候这个问题就如同我在周一时候说到一样啊，我们会问澳洲政府为什么现在还不关闭学校一样。大家站立的出发点或者看的角度是不同。作为我们个体，可能会觉得学校感染，万一一旦感染的话，那么所有的孩子都有可能感染，多危险，为什么现在还不关闭？但是从政府的角度来看，它的目的是要维护维持社会最大程度的啊，我们叫做呢能保留主要功能。一旦宣布学校关闭，政府预计将会有超过1/4的医护人员不得不留在家中照顾孩子，并且有很多双职工家庭无法从家办公的工作，不得不在家照顾孩子，那么他们的收入就会减少，同时社会上的医疗力量也会减少。那么相对于来说，目前的少年青年或者说小朋友得到这个病的比例是最低的，相对来说的轻重程度也是比较轻的。因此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之下，为了维持住现在的医疗力量，政府不得不保持学校开放，为的就是尽量让大家很多人或者说很多的这个必须要去工作的这个父母还能有收入。所以我们看问题的角度是不一样的，一个是站在全局的观点，一个是站在个体和家庭的观点啊，当然都没有错，但是从一个国家的疫情控制角度来说，我想最大程度上保证医护人员能够依然工作是最重要的啊。
那么至于现在为什么还不封城，其实在我看来啊，也是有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现在为了最大程度上能够保障社会或者澳洲目前还能够基本功能正常。也许我们收音机前的朋友或者看我们这个视频的朋友们呢，啊，比较相对来说年纪比较年轻啊，我们有没有考虑过，如果一旦封城之后啊，那些孤寡老人怎么办？那些弱势群体怎么办？因为这里并不是像中国一样，封城意味着大部分的中小企业他们的工作将会失去。我们先不讨论餐馆了啊，也不讨论酒店酒吧了，绝大部分的中小企业在这里是私营企业，换句话说就是私有企业，老板可能雇佣3到5个员工，一旦店铺关闭了，那3到5个职工他们的收入就没了。光是从上周日宣布关闭酒吧到现在，已经有超过10万人失业，全国各地的救济机构门口排起了几百米长的队伍，网上啊救济网站连续的崩溃。一旦继续关闭或者说全部封城，那将会造成几十万人甚至于100多万人的立刻失业啊。那我们想一想，这会对无数家庭带来巨大的影响。政府当然知道不封城意味着感染人数还会不断增加，但封城就意味着几十万户甚至于100多万户家庭的收入可能马上就会停止。没了收入，这边又要交房租，你说怎么办啊？怎么说呢，这个问题应该说两边都是一个非常难回答的地方啊。我看到很多啊，在澳洲我看到很多已经居住在澳洲的这个咱们中国的华人朋友们呢，都在微信朋友圈也好，或者说其他的社交媒体上也好，吐槽啊，说澳洲政府又慢，效率又低啊，总理又笨等等等等。其实我觉得，既然我们现在来到了澳洲，澳大利亚就是我们的第二故乡啊，它给我们提供了，来的时候不论你是啊独立技术移民，那他给我们提供了优秀的教育啊，给予了我们之后留下来的这个机会啊，让大家能够安居乐业，给我们的子女以良好的，我们说的是儿童教育，这里蓝天水食物啊，自由的让你走，这一些其实都是这个第二故土给予我们的机会。我们其实更多的时候呢，应该予以宽容和同情。我们知道在12月份、1月份，我们之前的这个我们应该说可以说是老家啊，中国爆发了疫情，我们在海外的华人都纷纷出钱出力买口罩寄回去等等等等。那现在我们的第二故乡澳大利亚也遭遇了这个百年难遇的事件，在这么困难的时期，我觉得我们应该是不是应该少一些指责啊，多帮帮那些身边的啊老年朋友们，或者弱势群体，或者周围如果有朋友因为这个疫情而失业了，能够拉他们一把啊，少转发那些别有用心的人唯恐澳洲不乱啊那种偏激的文章，那种看了让人心里非常不舒服的文章啊。我觉得在这个困难时期，大家就应该团结一起啊！我们生活现在是生活在澳洲，那我们就应该热爱这片我们生活的地方啊！我并不是说啊，这个不管一个可能不管中国只管澳洲，不是这样的啊！一个是我们的老家，一个是我们的新家，我们都应该热爱，或者说我们应该尽我们所能保护好家人，减少给澳洲社会和国家带来负担啊。也许呢，大家可能会觉得我这些话有点心灵鸡汤啊，或者说呢这个比较感性啊，跟金融市场没什么关系啊。
其实不论是我们做节目也好，还是早上的广播也好，我始终觉得呢，这个赚钱呢，它不是第一目的。你说现在都已经到了澳洲，反正我们也基本饿不死，只要你肯工作，肯定饿不死。基本上成为下一个马云也不可能啊，这里也不会不可能赚这么天大的财富啊。毕竟呢，这里的税务还是不管你在股市里还是外汇里赚多少钱，都得交税。所以很多时候我们讨论的并不是说你今天赚了5000，明天我想赚10000啊，明年我想赚100000。如果我们只是讨论钱，只是讨论赚多少，那这个节目得多庸俗多无聊啊。今天股市上涨5%，明天下跌3%，今天这个股票赚了多少，明天亏了多少。这种节目在我看来就是不带任何感情的，也没有任何血肉啊。我觉得至少在我们说的这10分钟里，每天早上广播这10分钟里，我希望我的文字或者说我们的语调是带有温度的，或者说是带有人性的啊。我一直跟很多朋友说啊，赚钱是重要的，但是我们更加注重的是赚钱背后的那个梦想。可能梦想我们说的大了一点，并不是我们说做国内的什么娱乐节目，我说的是赚钱背后我们要把这个钱用来干什么，给子女一些好的教育，给老人一些赡养，或者说帮助家里换一套房子，这些可能都是一些小小的梦想。但是如果我们只把这个眼界啊放在赚多少钱上，那我觉得呢，这个人生得多无聊啊！我们今天可能并不是可能话这个说的市场以外的事情有点多啊。这个我是想说啊，主要的话题就是呢，我们知道现在澳洲增长非常快，确诊的病例啊，为什么不封城？其原因主要也是澳洲政府相对来说还是比较有良心的，毕竟绝大部分的中低收入和弱势群体啊，一旦封了城，他们的生活将会更加艰难，这个是最大的问题啊。我们再利用少部分时间说一下昨天晚上为什么美股能够在美国确诊14000例的情况之下依然暴涨11%啊。正常情况我们可能会觉得美国一天涨了10000多例，这是什么概念呢啊？澳洲一天只涨了200例、300例，它是10000多例，为啥美股还能涨2100点？其中一个主要的原因就是呢，美国政府在宣布一开始的几百亿救市看上之后，发现不对，疫情还得严重，再继续加码，这一次加的就是3万亿美金，也是美国创建国以来的最大救援记录。那为什么这3万亿就能把股市拉起来呢？其实并不是一个钱的问题，关键是它能够让人民看到希望。因为它这里的政策呢，很多时候是覆盖到了只要美国的公民国民留在家里，政府会给你打钱，不会让你饿死。这一点非常非常非常关键，这就让很多人安心了。我在家，我即便不工作，至少政府会担保我不会饿死。英国也是这样，你待在家里，政府支付你平时工资的80%。我想最后澳洲如果一旦封城，也会实施这样的政策。所以很多时候即便疫情是在上涨，情况现在还没有到最差的时候，但股市已经开始反弹，其背后的原因就是政府带来的新闻措施让人们看到了希望。希望和信心是支撑现代资本市场和股市的最重要两大因素。信心、希望这两点如果能够一直坚持下去，那我相信啊，这次的疫情即便是在真实的去世人数在不断增加的背景之下，
我们依然能够保持一个乐观的心情，乐观的心态。大家都在家里，不会让你饿死，政府发钱。即便是今年的财政再赤字、再借债，也不会让国民饿死。这一点就是给予现在股市能够反弹最大的信心。当然了，如果各位比较保守的话，我们还是建议等待到疫情达到峰值以后，美国到了峰值以后，每一天的人数在慢慢减少，这个时候说明情况开始好转，那股市这个时候进场就比较稳妥。因为也许现在不是最差的时候，肯定不是最差的时候，我说的是也许现在的股市还不是最低的时候，也许之后还有一波两波的下跌。那么当疫情好转之后，那个时候进场相对来说就会安全多得多。但是这个就让大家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来自己选择。那么最后得跟大家说一下，今天咱们这个节目呢，视频节目可能是近段时间以来我们最后的一期在办公室录制的视频节目。因为呢，从本周五开始，我们的中文部的所有同事将会统一在家办公。未来如果澳洲疫情好转重新开放之后，我们再会回到公司。但是我们的服务依然不变，03-8658-0602 03-8658-0603电话会随时接听到所有的员工在家的电话中。另外呢，我们的网课也 将会从下周每周两次提高到每周三次。所以如果您有任何疑问和问题，依然可以通过电话、通过微信、通过邮件和我们取得联系。我们公司没有停业，我们的员工全部是正常上班，有任何疑问和问题随时和我们联系。祝大家在这艰难的时刻希望咱们能够自己和家人都保持健康顺利度过这次疫情的难关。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节目再见。